的起泡胶啊，可真好玩。哎，可乐在玩水晶泥。可乐，你家该交水费啦！哎呀，玩起泡胶呢。哟，看着还不错呢。哟，我让你拿了吗？俗话说，远亲不如近邻。那我也没有玩过你家的东西呀。呀，就玩一上午，下午就给你送回来啦。什么情况？这个做的可是珍珠奶茶水晶泥呀，手感就是不一样。可乐，你家的那个28C 的车借我开一下呗。哟，还玩着水晶泥呢？我说你这早起安安晚汇报的，我是你老佛爷呀。话不能这么说，还想玩我的水晶泥啊？昨天的水晶泥还没给我送过来呢。不是不是，我就想摸一下。行吧，你等着，我去给你拿车钥匙。哎呦我去！哎，你俩咋的呀？又给我拿走是不是？气死我了！这个水晶泥啊，是我珍藏很久了。哎呦我去！经过日夜摧残啊，这个味道，十足。小白呀，我让你玩，今天啊，我就让你。让你玩过之后啊，给我道歉，看你以后还来不来我家蹭玩。搅拌一下。今天啊，我要看看可乐家还有什么好玩的。你好坏哟、哦。可乐，小白啊，快来快来快来！哇，这位大桶泥看着都好玩。这桶泥啊，我是专门为你准备的。哇，可乐，你那么好啊！快来试一下手感怎么样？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我觉得挺香的哟，那这桶泥啊，我就送给你了。我才不要呢！咦，我就先走了，可乐。小样啊，我看你以后啊，还来不来我家蹭吃蹭喝蹭玩儿？上头，以后再也不来可乐家玩了。咦。